千年星空如常，血色里日记显得疯狂，借火焰去隐藏残存的弦鼓衷肠，声音天明而志向，只为求破解全的阻挡，要看五月的苍茫，痴心闻到莫彷徨，忘记善恶分你怎么了？打起精神！怎么又来到这个地方？你来过这儿啊？这片树叶飘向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这不是前往风月山城的路吗？这是咱们第一次下山收服桃花妖的地方。哎，师姐，你还记得吗？嗯。前面就是风月山城了，再往前就是被幽灵异乡占领的苍茫古城，然后便是极恨冢了。现在差不多入夜了，我提议每组先派一个人去苍茫古城刺探敌情，其余的人到风月山城落脚，等候消息再做部署，也好补充粮水。赞成。大家赶路也累了，我也赞成。宫二，你先去探路吧，注意安全。我跟小雨在这等你。好的。嗯。巨雄师兄，嗯，要不由我去探路吧。嗯，我去吧。还是我去吧，否则你刺探回来的消息，我不知道是该相信还是不该相信。公子，你要小心啊。好的，你也要小心。嗯。那个叫王伟的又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刚才还见他的，他一定是自己去刺探情报了。这个人独断独行的，根本就不当我们是一伙的。就随他去吧，九月九日你们不用怕，我们得到消息会通知你们的。夏雨，在，这个重任就交给你了。收到。张灵、铁狼，你们怎么不去啊？他们是在起内讧。别人组的事儿你就不要管了。好了，我们先去风月山城。你真的不去啊？就你现在跟铁狼这个关系，他应该不会跟你分享敌情吧？不去了。哎呦，我真拿你们俩没办法。那你在风月山城等我啊，照顾好自己，我会想你的。Thank you.
哎，让一让，让一让！何老爹，让黄姑娘，真的是你们回来了？嗯，好久不见了，好久不见了，何老爹，别来无恙啊！哎呀，凑合吧，有一天过一天吧。哎，你们这次来是不是还要住在山城啊？对，有劳何老爹为我们安排了。那好啊，好，还住在我们风月居吧？啊，哎，这边请，这边请，走走走走啊！ 苍茫古城被妖君重重守护着，没有任何成名的迹象。而要到达极恨冢的纣王墓，就必须经过古城，没有其他的道路可走，所以现在对极恨冢周围的情况一概不知。九尾狐在苍茫古城吗？九尾狐，韩公好像说没有看见啊。那城内还有其他人吗？韩公好像说没有人。 这根本就是什么也没探到嘛！哎，再说了，咱们只是知道苍茫古城被幽灵异象占领了。你说这样咱们怎么部署作战计划嘛？这，告诉那个天心，什么都查不到，就不要请营去探风，要上别的队伍占了先机，我就给他好看。美公云，你冷静冷静，天心已经尽力了。天心回你一句，就凭你。 哼，什么态度？你哼谁呢？你别砸，别砸！你再哼一个试试，你哼试试看。冷静点，冷静点！不，一无所知，没对策。要到达极恨冢，必然要经过苍茫古城。现在我们唯一的策略就是所有床阵者要化灵为证。 我们就只能先夺得苍茫古城。要是九尾狐在的话，我们便全力一战；如果九尾狐不在，我们便在古城建立一条坚实的防线，在部署进攻极恨冢的计划。但古城之内守卫森严，无论九尾狐在与不在，以我们的实力，未必能够应付。唯一的办法就是集合众人之力，先夺苍茫古城。对，眼前我们的困难也是其他组的困难，其余的人先吃点干粮补充体力。云溪菲儿。 小玉，张灵，请进。云溪师兄，张灵，我们想一起商讨一下进攻苍茫古城的策略，你也一起来吧。好。还在为菲菲的事情感到不快吗？这件事情对菲菲的打击实在太大了，她真的需要时间去接受。我明白的。嗯。你跟铁狼如何？我都会处理好的，云溪师兄。 你放心吧，那就好。还有，我想，我再也不能跟你一起切磋仙道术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师父知道了。又是我闯的祸。这件事情不怪你，只是想不到你天资如此之高，有朝一日定能成为仙道界的一道异彩。 那你师父责罚你没有？现在正是闯关的重要时刻，师父说，等一切完事之后再处理。
你不用担心，我出去等你。好。现在我们面临最大的困难，就是如何通过苍茫古城进入极恨冢夺取圣甲。我相信，我们的困难也是你们的困难。所以，我提议大家先一起合作，拿下苍茫古城。根据我们的观察和推测，苍茫古城的城民可能已经遇害了。只要九尾狐不在城中，那我们夺得古城之后，便可以在那里建立一个安全据点。那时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这对大家也有好处。不知道大家意下如何？我赞成。要是在古城之中，同时以我的巨灵金钟、隐儿姑娘的北斗捆魔锁和韩羽的七巧风魔神钉设下结界，那么就算九尾狐长出了第十条尾巴，也攻不进来。韩商，你们认为如何？好的，赞成。我可以合作，直到拿下古城。我也赞成，只是我不知道其他人的想法。这已经是目前最好的办法了，你会赞成吧？我赞成。好的，一致通过了。至于仙医队，就可以不用冒险，留守风月山城做我们的后援。但既然你们以苍茫古城作为防线，那我们也应该同在古城之中。对，只有这样你们才能放心去拼，全力作战。好，那就辛苦你们了。大家就这样攻进去，然后保护三个人，启动阵法，设立结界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有，城西暗处有一道小门，虽然不显眼，但必须用七巧风魔神钉钉上，才可以使古城结界完整。那里虽然没有妖兵看守，但我们都各有任务，已经没有人手了。还有一个人，张灵。啊，这他能行吗？要不还是我去吧，我去把城东的门定好，再去趟城西，这样会不会比较妥当一些？韩宇，可以把风魔神钉给我吗？张灵，就交给你了。谢谢。好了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大家以皓月镜来传递信号，同时进攻。谨记，未免引来援兵，一定要无声无息的潜入，切勿打草惊蛇。是。这么简单的任务，不用我陪你去了吧？我一会儿去帮你探探极恨冢。然后我们苍茫古城见，好吗？嗯，好，我走了。大家全部就位完成，开始。
时阵就拿下了苍茫古城，是。太容易了，这个苍茫古城得来太易了。怎么这城中还留有人啊？苍茫古城的城民大都被妖军抓去充当粮食。 他们是留下来的储粮。小妹妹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白小妹。小妹妹不用怕，我们大家都会保护你的。你们有见过张灵吗？大师兄。 灵一，跟张灵联系一下。好的。联系不上，张灵没有使用皓月镜。他会不会没有进城呢？不进城，他便去不到极寒冢。张灵他不会是要退出吧？这也不奇怪吧？五岳之使的儿子本来就没有资格当问道者，退出也是应该的。 幽灵瘴气，苍茫古城被幽灵瘴气团团围住了。看来就为胡知道我们在这儿了。苍茫古城与极恨冢附近的一带，已被幽灵瘴气所包围。沈道鸟已不能再观察第三关的状况了。苍茫古城本来就是九尾狐设下的陷阱，你明明已经料到这一切，你为何又让他们去送死？
本座只可以说，面对九尾狐，每走一步，也是充满了变数。你以为猜透了他的心，却已经跌进了他的圈套。白千机根本就是借第一圣甲，引来二十位闯阵者，然后再一网打尽。可是，他们已经是仙道界最后的希望，要是他们连九尾狐这关都过不了的话，那问道者如何？原始圣甲又如何呢？摩羯成道大阵，只是创造成就问道者寻找原始圣甲的机缘，但是要机缘未至，天道如此，那一切也只好缘尽于此了。大精灵，当年二郎神不是也曾说过，缘起缘尽皆是天道循环不息。这二十名闯阵者中，也有我们的弟子，这就是缘，我们就是帮他们一把。也只是顺缘而行吧。曲则全，枉则直，这才是道。大精灵既然是五位开山祖师的灵智所化，就应该明白这一点，为什么还要偏道而行呢？大胆练辟邪，敢对五位祖师不敬。练辟邪不是不敬，也不是要大精灵给闯阵者们一个机会，而是要大精灵给苍生一个机会。我求你给闯阵者一丝生机，求大精灵成全。求大精灵成全。好吧，在第三关中，本座可以为闯阵者们发动一次神道灭魔，解去他们一次的劫难。谢大精灵。但切记，你们只有一次机会，要好好的珍惜运用。可是我们现在已经看不到战况了，我们怎么知道什么时候应该启动神道灭魔呢？幽灵异香虽然挡住了神道鸟，却未必能挡得住我们的聆听。苍天的朋友们，聆听急需你们帮忙，求你们现身吧。现在闯阵者们正为苍生而战，聆听请求你们全速赶往苍茫古城与极恨冢，要是发现闯阵者们身陷险境不能自救，请立即鸣叫示警，到时就请你们发号施令吧。希望还来得及吧，闯阵者们，你们要坚持啊。小灯芒，怎么样？找到张灵了吗？找不到。他会去哪儿呢？可能他真想退出了。不，我不会让他退出的。他一定要得到第一件圣甲，服下万木金丹，那样他成为问道者的机会才会大大增加。如果他真的想退出的话，那我也没有办法了。不过我可以带他完成第三关。但白千机太厉害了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我知道白千机厉害，但那我也没有办法。小玉，小玉，大家已经在城门前集合，准备去极恨冢，就差你一个了，快走吧。嗯。
是你的。这小令牌已经由我、韩宇还有颖儿注入了灵气，拿着它便能自由地在苍茫古城的三重封印中通行。但是谨记一点，一定不要丢失。好。好的，谢谢。走。铁狼。铁狼，这是你的。还有，这是张玲的，你要帮他拿着吗？我有话跟你们说。麻烦各位了。好了，大家听我说，我刚才问过了，从这里北边是一片树林，通过树林继续向北走一个时辰左右就是极恨冢。这片树林很广阔，我们每一组可以选择不同的路线赶往极恨冢。那我们的合作便到此为止，大家分道扬镳吧。哥，我们走吧。韩商，跟你说两句话。哥，我们还要去极恨冢呢。让我跟他说两句吧。走。怎么了？你想拿到圣甲吗？想。启程吧。是。铁狼，你一个人要小心。你根本就不当我们是一组。既然这样，不如拆伙吧。哼，随你们喜欢吧。那我得到万亩金丹，就不分给你们喽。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真是太嚣张了。九月九日，你们就跟我们一起前行吧。那太好了。昆仑师兄，不动。小玉、夏雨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。你们要跟我们一起上路吗？不了，我们可以照顾好自己的。你们不用担心，我们的修为已经提高了不少。那好，那一定要小心。好，嗯，我们走吧。跟他们好好打招呼，千万不要杀了他们。杀了他们，我才不要呢。杀了他们有什么好玩的？不过要给他们留下一个难忘的回忆是必不可少的。今天心情不坏，我不想杀人，不过我要跟他们好好的玩一下。怎么样，有带酒来吗？没有，来访故人，就是来讨杯酒喝。现在是喝酒的时候吗？
其他人正准备跟九尾狐生死互搏呢。你都知道了，你可别忘了，像我这样的千年树妖，消息可是很灵通的。九，桃仙庙里有最好的桃花酿，但是你真的想喝吗？来都来了，岂有不喝的道理？火焰去隐藏残存的仙骨衷肠，声音甜明而知香，只为求破戒权的阻挡。遥看五月的苍茫，痴心闻到我彷徨。忘记善恶分裂的幻想，你我生命燃烧中相接，是注定同行。因为坚定恒久的等等，我总觉得这么做对巨熊他们不是太好，只是跟在他们后面而已，不会有问题的。他们是替我们去探路，万一在路上遇到九尾狐了怎么办？那就按照原来的计划，我们绕道前往极恨中找寻第一件圣甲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就不管巨熊他们了吗？千秋公子，咱们现在已经两队分开竞争了，到时候他们的生死跟咱们有关系吗？而且这条道是巨熊他们自己选择的，不是我们逼他们的。要是真的遇到九尾狐的话，那也是他们的命。天心，你也觉得没有问题吗？公子，如果你感觉有问题，当初为什么要答应他们呢？我当初觉得没有问题，现在心里却不是很舒服。是巨熊，是不凡，他们定是遇上九尾狐了，快走！不行，我要去看看。公子，哥，咱们走吧。对，迟了就来不及了。还是去看看吧。为什么呀？去看看白千姬如何厉害也好。喂，巨熊师兄，不凡师兄，不凡师兄，巨熊师兄，巨熊师兄，你醒醒好不好？你醒醒啊，巨熊师兄，不凡师兄！为什么巨熊身上插着不凡的剑，而不凡的身上却缠着你的捆魔锁呢？难道你们在自相残杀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是真的不知道，巨熊师兄。很快你们便知道了。九尾狐。没有发现九尾狐，安全。大家以后叫我白千姬，记住哦，白千姬。小玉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快回走啊！不成。夏玉，别怕，我们杀了九尾妖狐。怎么是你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妖狐呢？叫我白千姬啊。夏雨，怎么又是你？臭狐妖，你对我施了什么妖术？你刚
干嘛不听话呀？你叫我白千机，我就告诉你们。九尾狐，不要碰我师兄。原来是你呀、小玉，快跑！他的妖术很厉害的。不，我不会再逃跑，不会再害怕，不会再临阵退缩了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有本事你过来杀我呀！师兄，我的腰不能动了。我说过了，这条绳子根本就没有用。走，快！追。这个小玉，我喜欢。悠然知道公子已成为闯阵者，心里又高兴又担忧。但是看到你那么聪明，仙道之术进步得那么快，他早已认定你就是问道者，只因你胸怀天道，心怀慈悲。正是解决人妖之争的最佳人选。可惜啊，可惜张陵又负大家所托了。悠然兄，你不过来跟我这个废人喝一杯吗？我正忙着呢。你忙什么呢？嫉恨中前，闯阵者们正陷于苦战，我正听桃树们传来的捷报。虽然说闯阵者们修为大增，但是面对九尾狐数千年的修为，在他面前就好似孩子那么贱。你想听吗？他就是九尾狐吗？敢单独守着嫉恨钟，绝非一般妖邪。我猜他就是九尾狐。哎，你们看，王伟。这就是王伟独门的潜行遁影之术，他能够一直跟踪我们，就是靠这个。他是要去暗杀九尾狐？看样子应该是。大家准备吧。嗯。一起围攻他。好。没想到仙道界竟全是帅哥美女，真是看得我心旷神怡的。哼，真不想把你们毁掉。王伟重伤，不能再战了。铁狼、东皇飞飞、昆仑、云起，他们要出手了。
你要听吗？我听说，也只是听说，九尾狐有一双血泪魔瞳，神异鬼气，能杀人于瞬间，仙凡莫敌呀！我真是替他们担心。